内政部长赛夫丁今日周二在国会议会厅内发生一场小插曲，由于他身穿传统的巴迪服装出席，这本应是仅限每周四才允许的惯例，此举立即遭到了反对党议员的质疑和关注。乌鲁登加楼区国会议员罗索华西在首相问答环节中向首相安华提出附加问题时，并顺带询问赛夫丁为何不遵守国会的着装规定。在我提问之前，我想先问问国会的着装要求，今天可以穿巴迪服装吗？因为我看到内政部长穿巴迪。安华则幽默地配合反对党，并称他会提醒赛夫丁遵守相关规定。另外，马华总会长魏家祥也不忘在社交媒体上抽水这段趣事。他说，今天在首相问答环节期间发生了一件有趣的事，即反对党突然质疑内政部长为什么穿巴迪衣，因为今天不是星期四。尽管首相建议赛夫丁遵守规定，但赛夫丁并未解释他为何选择在非规定日穿着巴迪服装。国盟一党双西巴甲州席候选人阿比丁今日在国盟竞选行动室宣布他的竞选宣言，这项主题为 Kerja 工作的宣言，旨在强调提供社会服务援助，促进经济发展，改善选区基础设施，关注民生议题，并加强对政府工程的监督。针对竞选宣言为何在投票前3天才公布的质询，一党宾州主席兼反对党领袖莫哈默福兹解释称，这是对既有服务工作的总结与强化。竞选宣言的内容已在服务中心长期实施，不需要提前宣布。他强调，阿比丁是双西巴甲原任已故州议员诺站里的助理，共事10个月一起服务和解决问题。服务中心过往提供各式各样的援助帮助人民，因此是延续对人民的服务及改善。值得一提的是，在记者会中，阿比丁在被问及竞选宣言细节时保持沉默，期间还不断咳嗽及喝水，并多次由莫哈默福兹代为回答。正当记者一度要求应由候选人来回答问题时，阿比丁说自己咳嗽，不方便多言。尽管如此，阿比丁坚称竞选宣言的目标是延续其服务工作，并承诺加强对选民的服务。我和州领袖在国盟一党内上下一条心，由州领袖回答记者的问题也一样。针对首相安华宣布允许取得10个 A 及以上成绩的 SPM 非土著学生进入大学预科班的政策，捍卫自由律师团 LFL 总监在伊玛利批评，政府看似善待非马来群体，但实则无法解决土著固打制所造成的偏差。他在文告中指出，大学预科班目前的录取比例严重失衡，约90%的名额保留给土著，违反了联邦宪法第153条文中关于合理比例的规定。他还批评安华宣布只有取得10个 A 及以上成绩的学生才能进入预科班，对那些取得更少 A 数的优秀非土著学生设立了更高的障碍。那些取得9A、8A 或7A 的学生难道不配进入预科班学习吗？安华的政策是否在因肤色而剥夺他们的入读资格？他认为安华的宣布显得毫无意义，甚至具有欺骗性质，因为固打制的合宪性问题尚未得到解决。昌明政府的决定显得胆怯，因为他害怕马来保守派的反对，从而损害了非土著的利益，并延续了前任政府违反联邦宪法第153条文的传统。令人感到失望的是，改革派首相毫不在意现在的土著固打制造成预科班中存在结构种族主义问题。在伊玛利认为，如果政府真的希望实现大学预科班的公平招生，就必须首先承认目前的土著固打制不合理且违宪。只有审视现有的固打制，政府才能为非土著提供更公平的教育配额。行动党元老丹斯里林吉祥强烈否认了他在西蒙执政时试图重建华人人口的说法，并且对前首相纳吉政治顾问罗门博斯进行了斥责，称其言论纯属捏造。林吉祥指出，行动党秘书长陆兆福已经明确驳斥了罗门博斯的说法，
并表示这种行为是不负责任的。他还透露自己尚未读过罗门·博斯的最新著作《破碎的希望》，但坚信对方不应该凭空捏造事实。纳吉的前助理声称，我曾试图推行的想法纯属虚构，我从未有过这种想法，更何况他还声称我的努力相当成功，这完全是无稽之谈。林吉祥在吉隆坡 Glass Mansion 举行的民主行动党国会议员晚宴上发表演讲时提到，自己在退出政治舞台后一直在思考人类的过去与未来。最近他访问了吉打州的布央谷，关注考古发现，探讨马来西亚可能拥有约2500年历史的最古老文明。他还提及，首相安华曾是文明对话的倡导者，反驳了美国政治学家塞缪尔·亨廷顿关于文明冲突的理论。林吉祥称，安华在文明对话方面的贡献早于联合国将2001年定为文明对话年。在谈到全球视野时，林吉祥强调21世纪是亚洲的世纪，呼吁全球人类超越国家和阵营的局限，拥有更广阔的全球思维。他还表扬了2位70多岁的自行车手，他们为了纪念马中建交50周年而从吉隆坡出发，计划骑行1万公里到北京的壮举，为马来西亚人带来了希望与激励。大马奥林匹克理事会 OCM 正式发布了更新版的巴黎奥运会代表团队服，设计更具有气势，以显著的虎纹为特色。上个月，青年及体育部推介了巴黎奥运会国家队队服，但该设计在网上引发了广泛讨论和批评，许多人认为其设计缺乏新意且不美观。奥林匹克理事会主席诺扎指出，更新版的新队服旨在解决之前虎纹图案设计不够气势的批评。他在一份声明中表示，新队服背景为黑色，前后都装饰有醒目的黄色虎纹。同时，新设计保留了灰黄条纹的颜色、奥林匹克理事会标志以及金色衣领设计，取代了之前的金色徽标。诺扎强调，奥林匹克理事会认为新设计体现了老虎的精神，并自2005年在马尼拉冬运会首次亮相以来，老虎精神已经成为大马代表团的显著标志。奥林匹克理事会希望这种老虎精神能激励我们的运动员在巴黎奥运会上展现最好的状态。我们呼吁所有大马人团结一致，全力支持参加巴黎奥运会的我国健儿。